帮我预约说5年后他考到驾照，我要留给他。5年啦，6年，你看，12岁，从以前到现在没有换过任何东西。会不会开这台车毛毛？因为它不会坏。这样交车下来大概10几次有。我靠，10几次！那对，那它软体也一直有在更新呐。好，又到我们常追用单元。那今天一样哦，有3位车主来分享他的购车养车的心得。那一样在荧幕下方有报名的方式，欢迎大家踊跃报名。我们介绍第一台车 Civic 9.5代。你好，嘉哥好，你好，你贵姓？我姓周。你的轮胎装这个发射式的，是，你要小心哦。是，因为那个你后面的气嘴是橡胶的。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它高速公路转的时候甩，我朋友是这样的，那个气嘴断掉，就断掉。断掉之后，它断掉的那个漏气啊，是瞬间的。我知道，就类似像爆胎那种感觉。对，是瞬间的。因为你现在这样停着，它可能一个很轻，但是你时速100再转，这个重量就不一样了。你久了，你要注意一下你那个橡胶气嘴，拿手电筒看一下有没有裂痕。我目前是每一次换轮胎的时候都会换气嘴。哦，都会换气嘴，都会换。那你多久换一次轮胎？4万公里换一次。那你下次换轮胎为什么不装胎内式的？应该是说当初这一组买，然后就一直用到现在。好，你这个几年的？2014年。2014。对。所以新车买到现在。对。当初买多少？当初是牌价74万9，那我买72万9，少2万。对，少2万。你这个末代的。对，末代啊。后来就没了。哎呀。然后现在就变进口了啊。对对。这9.5嘛。对，9.5末代。我是那个8代的现在才超保值，因为8代可以改 Type R Look。我的第一台赛车也是 FD2。也是Type R，而且它这台底盘跟8代也不一样，8代比较好，8代是前双 A 背，这台后来为了舒适性，它改成前麦花臣后多连杆，那当然就是牺牲掉操控，可是舒适会好一点，对，舒适会好一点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跑多少公里了？现在跑9万6，哦，你没什么跑呢？对，因为后来都骑重机，所以就里程数换到重机上去骑，所以假日重机出游，这个上下班通勤，没有重机是通勤，这个只有假日。再家人出去玩，这个就是平常就是放在那边1:1模型，1:1模型，很少跟我一样，1:1模，我也一堆1:1的模型。那这样你已经过保固，你还有回原厂保养吗？有，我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回原厂。一次多少钱？如果一般小保养，大概在2000出头。其实这台车就是持有成本很低啊，对，税金低，保养低，从以前到现在没有换过任何东西，没有更换过任何耗材，除了轮胎跟来令片。其他东西，引擎盖打开没有一个东西换过，没有。哦，那不错，没有换过啊，可能也有可能是因为它都车库车，而且你就开9万，对，又开得少，对不对？对，可能那时间点还没到了。你跟这个车已经有感情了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把它卖掉了，所以后来就自己去加装一些比较智能的配备这样子。OK， 所以很满意哈。还可以，就是它的缺点也是找不到换下一台车的。你这个9.5代也是有1.8跟2.0吗？有。也2个都有，对，2个都有。动力跟8代一样嘛？对，一样嘛。对，变速箱一样嘛？变速箱一样，也一样嘛。OK，只是外形不一样，还底盘不一样以外。OK， 那油耗的话，市区大概在10，那高速我今天有特地上高速公路 reset 到现在，表显是22.5了。哦，你从哪里来？从台中。台中开到台北22.5，对，没有塞车。没有塞车。优点有什么？来，优点呢，就是税金低。持有成本低，那零件取得容易，不管是原厂还是副厂。可是大部分其实会买原厂零件，因为原厂零件不贵，供应充足。对，供应充足，不用等料。对，不用。好，这次本田应该因为本田离日本离我们很近嘛，对，加上它这个很多应该是对岸或是东南亚的零件。对，没错。好，来，还有什么优点？那其实优点也没有很多啦。对，真的大概就那几个。起码它很好养。对，它真的很好养，持有成本真的很低。你的代步成本就低嘛。你如果不好养的车，你代步成本堆叠起来就很吓人。就算放在那边不开，持有成本也是很低。对，也是很低。对，有没有缺点？缺点有，就是被动式的气囊只有2颗。那个时代没办法。对，然后不过那个时候福特就已经有做到5颗啦，同年份的啦。因为那个时候我是拿它跟 Focus 比较。那还要你买这个？
对，来，要不然你的那个持有成本就没那么低了。再来就是它的那个车室隔音比较差，所以它的胎噪声会比较大。那包含我换了2次轮胎，这一颗是换那个嘉伟哥推荐的 Rosso， 有比上一颗安静，因为上一颗是 ATN2。哦 ，ATN2，这颗还不错。这颗确实还不错啊，还不会吵。目前音量来讲，跟之前刚换新的差不多。差不多，好，还有吗？其实缺点来讲，不，因为引擎盖打开的东西都没有让你烦恼了，所以它的缺点就很少了。对，真的很少，对不对？主要都是优点的啦。其实反而是我每次回原厂保养的时候，我都问技师说，什么东西时间到了是不是要换？你会不会跟我朋友讲一样？你会不会开这台车毛毛？因为它不会坏。我朋友开一台 Lexus 啊，开了快20年，我每次坐他车，他就说，我开这台车每天都毛毛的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因为没有一样东西坏过，他怕突然有一天都坏了，哦，他就累了。我说你想太多，不会 Lexus 和 Toyota 就是这样子。其实本田的妥善率也是很好啦。对啊，他当初只有一次，就是那个生锈事件。你有生锈吗？我的只有遇到门边一点点。啊，有处理好？有处理，原厂处理，原厂回去帮你做清理，然后除锈跟补漆。就没了，对，就没了。其他地方是没有。然后底盘，因为我大部分技师保养，Honda还不错啦。台中我在那边的话，技师保养我都是跟在旁边。然后它顶起来，你会看底盘？对，我都会跟着看，然后跟着聊天。因为我自己我没有改车改到像嘉伟哥那么专业，但是我对于那个车子的就功课还是会做一些这样子。很棒啊，对，很棒啊。汽车不止代步，从中取得乐趣。对啊，对啊，哦，很好，谢谢你哦，谢谢。来，第2台 Mini Countryman， 而且它是汽油版的哦。我们介绍车主进来，你好，嘉伟哥好，你贵姓？双木林林先好，这个几年的？去年24年6月出厂，然后9月交车，定价多少？定价是177，然后有选一个迷人套件，就这个嘛，就金色的连轮圈，对，轮圈，然后到侧面的门下面，然后还有椅子会变成全皮质的那个，这样这个套件要多少钱？我那时候选是5万块而已，你这样加起来多少？182，啊，你买多少？182，一毛都没少，1毛都没有。Mini 向来就这样哈，对，1毛我去买也是一样啊，1毛都没少，满意吗？满意，就是这是你第1台 Mini， 第1台 Mini， 上一台是奥迪 Q3， 哦，奥迪 Q3， 那时候是柴油的，很满意啊，满意的点有什么？油耗蛮省的，然后隔音不错，但是它就是胎噪蛮大的。胎噪蛮大的，对，这原厂轮胎嘛？对，原厂还是原厂的。OK， 前后轮还没，你跑多少公里了？目前交车1年15600，前后对调了没有？有对调，1万公里的时候有对调。对调还是吵？对，你对调的时候有定位？有，刚交车的时候我先去给轮胎车行重新定位过，还是吵？对，因为它胎噪可能这个人家是车友的时候胎噪比较大。可能换个品牌吧，等到轮胎下课的时候换个品牌。油耗不错，油耗不错。刚高速的话大概16、17，平常大概14，市区14、15。哦，那平均也有15啊。对，因为我在市区，因为我在住南投，所以路都比较大条，就是没什么走停停的这样子。OK， 好，很满意哈。保养几次？保养2次，第一次是5000公里的时候。多少钱？7600多。第2次是15000公里的时候，就上个月，但也是7000多，差不多都7000多哈。它有 Level 2辅助驾驶，有，但是我没有选到5AU，它现在就是在降一阶的，就是没有自动变换车道，但是有车道居中，ACC 那盲点，对，这些都有，只差拨方向灯会变车道，对，就自动变换车道，那个不用啦，那你自己换就好，那还好啦，反正你变完车道还是会持续有 Level 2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优点有什么来讲一下，分享一下。优点的话，就在路上也不会太多常车距啦。对，你跟我一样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对。然后觉得内装蛮有特色，对。然后就是圆形的萤幕，然后其实它的解析度也都不错，对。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常常会有宕机的时候，就是可能你现在夏天很热，你发车，结果你开冷气，它就直接黑屏，然后整台车没办法开冷气。因为它是整合在里面的，你晒太阳的关系吗？也没有，因为我都停在，因为我上班的地方是有遮雨棚的，对，所以都是等于说不会直接晒太阳。你这种情况发生过很多次吗？这样交车下来大概10几次有。我靠，10几次！对，那它软体也一直有在更新呐，
但有时候可能更新好这一项不会发生了，但变成可能 Apple CarPlay 会断掉，或者是你有回原厂跟技师讲吗？有啊，他也是就是原厂就是软体更新，那他也说，因为他这个都会自动更新，所以他说你的这最新版了，所以也他也要等下一次更新，对，可能下一次软体又修改，对。原厂技师现在其实很好当哎，他什么都推给母厂。有没有缺点？还有什么？缺点其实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对，所以你原则上是很满意的哈，蛮满意这台车，蛮满意这台车的，而且你这个有选那个套件刚好哎。我刚看到你这个 logo 啊，还有这个水箱护罩外框，包含轮圈，它连到后面也都是，然后加上你又是黑顶棚，对，它可以选天窗吗？可以选天窗，好像5万还是7万那边。OK， 不过我觉得这样很棒了啦，你这开到马路上一定很多人会看，恭喜你买到一台好车，谢谢哦，谢谢吊哥。好，第3台，最后一台啊 ，Škoda 的 Kodiaq， 这台是首发版的，这也算是首发版，对不对？我们介绍车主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嘉伟哥好，你好，你贵姓？我姓陈，你介绍一下。他当然也姓陈啊，对不对？这不是你儿子不是吗？是的，是的，其实他是嘉伟哥的粉丝，不是我，是他在网络上面找到之后说，哎，嘉伟哥有这个活动很好，我们也要来参与啊，所以是被他拉过来的。他是主要乘坐者。对不对？对。以后你换车的话是主要驾驶者，换你变乘坐者。他已经帮我预约说5年后他考到驾照，我要留给他。他5年后就可以考到驾照。他现在国一5年后。6年啦。 6年，你看。12岁。OK， 6年后好，加油哈！这个几年的？就是24年11月签的，就是第一批。对，就第一批。听说你对他有些怨言哈？哦，是的，有些东西没了是吧？对。来什么？来第一个来。我说一下，就是这一台车呢，我给他的评价就是3好2坏1惊吓。好，3好是哪3好？3好呢，第一个就是内装好，第2个就是省油好，那第3个呢就是宁静好，就真的很静，然后很静，这个就是它的设计，我觉得因为我前一台是马5，那马5跟这个比真的差很多，所以我换这台的时候那种感觉差很多。OK， 好，那个省油呢，因为它这一台是3个混合动力嘛，对，有轻油电也有 turbo，然后它 1.5， 其实后来我发现它自己 1.5 还会控制两缸修齿，对，然后又有48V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它在省油这件事情真的是做到很细腻，尤其是在我高速的时候，像我住台南嘛，那我如果去台南来回一趟，来回哪里？台北到台南来回大概600公里，对，那600公里来回之后，我回台北，我上下班1天大概10公里，还可以开个2个礼拜，所以它高速大概可以，我算一下，大概在18公里左右。哦，那很棒哦。对，因为它7人座来说算很好。对。然后它定速，你只要一控制下去，你就看到它已经变得那个2缸在操作的时候，你就很爽，说哇，在省油，这一点设计的不错。OK， 那再加上我后来又选了那个按摩椅，就加6万块嘛，那按摩椅我觉得真的是不错，就尤其是你长途开车的时候，稍微按摩一下，真的不错，对不对？那只有你喜欢吗？不喜欢。好了，那我老婆不喜欢，是因为我后来一开始其实她觉得不错，可是呢，后来我买了一个按摩椅，真的按摩椅给她之后，她又觉得这个根本是隔靴搔痒，没感觉，所以后来她被摒弃了。你不能跟家用的比啦。对啦，所以其实照讲不应该没给她的。好来，这不要录啊。好，再来。好，再来。然后再来2坏哦。2坏我觉得就是第一个就是刚签车的时候，它的可能组装有一些状况就紧拐了，我就非常不爽了。那另外一个是它的这个软体哦，就是这个 Level 2的这个自动驾驶，常常没事就是会显示说已经故障，它会写说 Front Assistant 故障，然后就尤其是晚上蛮长的。那你故障以后怎么样再重新启动？关掉再打开它就好了吗？没有，它很奇怪，过几个路口它就马上就消失了。这有1-2次，会不会是因为下大雨，或是没有天候不好，起雾或什么之类的？大部分是晚上，就是像没有下雨的时候，晚上也会出现这个问题。然后我问业务，他就说，你这个呢，就是因为你当时的路况呢太复杂，说什么不是没有一条直线让它判断，
所以你经过的时候，可能地上还有画那种什么临停的那些乱七八糟的，他没办法判断。那你更新后有没有改善？其实没有太大的差别，还是会故障，对，还是会暂时无法判断，对，就是会暂时无法判断啊。当然，因为那个东西是隐性的，你还是有睁着眼睛在开，所以你就比较没什么感觉了。第三个就是，另外一个就是我刚前来的时候啊，这个巴古尼亚，那个不是会自动开合吗？对，就会那个听了就很不爽，感觉上我要买到弹弓啊枪，然后上一年 WD-40。对啊，然后后面我们不是那后车厢有一个连杆的吗？对，那个大概半年后就开始咕，这有保固啊。对，那这个要谈到原厂，就是说我回去原厂就有跟他讲，然后我看一看啊，因为我们就进去休息室了，然后他出来说没有啊，我们没有看到有这个问题啊，来你再听一次看看，啊就真的没有了，可是开出去又有了。现在有吗？现在有啊。那你用手机把它录下来，给技师看，这样最快。要不然啊，车啊，我想车会认地方你回家的时候，什么东西都有，什么东西噪音、什么杂音都出来了。他发现你要把它带回原厂，就好像宠物去医院一样，他要去医院之前就变很乖，那回原厂就发现这些声音都不见了，你就把它录下来，把它录下来之后给技师看，技师都知道怎么样去判断，因为其实只要这种进口品牌技师没办法判断，他都是把影片send到原厂，才有办法去解决一些疑难杂症。所以你记得把那个声音录下来，用手机录，其实可以听得很清楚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还有一惊喜是吧？惊吓，来，惊吓它的自动刹停真的是会吓死我。我不知道其他台是怎样，因为我是第一台有自动刹停，那个是等于你感觉上撞到东西。它那个作动就是不是那种慢慢来的，它就一次就对，它一次都到底，因为它真知道有危险的。对，那但是其实还是有点距离啦。它可能就是比较 play safe 这样子。但那个真的是我心脏病下了好几次，压力很大。你下次回去保养，叫技师帮你改稍微延迟一点。但是你在市区开车还是尽量不要跟，尤其摩托车啊。是，你跟太近的话，它侦测到你可能会撞到它，它就会紧急刹车，然后安全带会勒紧，对，然后他就醒了，对，他就醒了，他就说什么一回事？你这个车当初买多少钱？153啊，有溢价空间吗？没有，只有折3万，3万选配备可以。而且你现在 all for you 保养免钱啊。但是我其实我有点好奇，他说15000才进去一次，对，是真的需要这么久的时间吗？因为以前我们都5000，反正你在保固期嘛。是，你就万一真的15000才进去，结果造成你引擎坏了，它会保固啊。它有保固。那如果你会担心啊，像我的做法你可以参考一下。我会回原厂保养，但是我中间譬如15000，我大概7500、8000，我会在外面汽车百货去买我喜欢的机油，做一点简易的保养。我会这样做。我这样做的原因是让自己安心啊。对了，汽车百货现在机油很便宜，而且保养很多免工资，换个油芯。没有多少钱，你可以选你自己喜爱的机油试看看，搞不好你试完之后发现，这个比原厂机油开起来更顺，引擎噪音小一点，或者是说，开起来那个后段80到100的后段加速还不错，那我觉得你可以去试看看，这个也是一个乐趣啊。OK， 对不对？是的，好不好？没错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你哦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好，3位车主分享他们的心得哈，那一样在我们屏幕下方有报名的方式，欢迎大家有人报名。